Hello，大家好久不见啦！也没好久不见，最近可以见吗 ？OK？也随便啦。唉，没办法了，播的其他游戏你们都不看。来，我们的侦探之旅。我的任务是什么？招来客人3次，已经完做了。行吧，行吧。又去做我们的花园。我这耳机，等一下。这样子能听得更清晰吗？你们应该都是听到噪音的啦。因为我现在正对着那风扇。猫爪爪。我只想要杀戮。搞定！哦耶！这是什么花？风铃草。Melody。哇，这可真特别啊！那个ribbon，全部长得奇形怪状。好了，我的。你们都去过哪里旅行啊？我都没有办法跟你们直播，算了。B 组织要用小动物做实验，想办法拯救它们吧。小动物。Let me see。会有勒着。还有卡。这什么东东？猫狗鸟，还有一个是什么？看不懂。要不然我拿这张做配图怎么样？就这样啦。嘿嘿。这什么好？人狗搭配，干活不累。骗人的嘞！狗狗，我来啦！汪汪！又是这个游戏。什么东西？嘿！汪汪！嘿！是不是该给我？Sorry。是不是该给我多2根骨头？这样劳累我。跳不到了。耶，2个都锁着。是你开心了吧？你也可以过去。哦，你不可以过去。What's this？ 05945179。
57920124，妈的，无法理解。哦，抓迷藏吗？啊，不是，应该会抓迷藏。啊，你这要让我怎么记呀？我连密码都记不住啊，大哥。像这个嘞，这看得到吗？看不到，太矮了。这个，这你要我怎么记？哦 ，maybe 我可以，不可以，放弃了汪。这东西。0594这多少？1124。诶，爆炸吧！3，也不是这样讲啊。5792。5179。发癫了！那我干嘛跳了这么远？我直接去按那个不就好了吗？来吧，狗狗，到你了，汪！就这么的。这个，是这里吧？走吧。我看不懂哎。我还一直看。搞定了。还有什么？啥都没有。呸！正常来讲，实验的地方会这样不保守。就捡点烂菜叶子，家里小孩不要长身体的。当后妈发现黑心保姆虐待孩子，孩子每天吃难吃的饭菜，甚至不愿意吃饭。瑶瑶，你还好吗？绝食进了医院，善良的后妈决定为孩子做点什么。孩子最喜欢吃糖醋排骨了。这个什么祛痘膏、面膜、化妆品、煤炭、面膜吧。哦呦，你的脸，闻着。猫。哦，对不起。我还以为你会不按套路出牌，sorry。大侦探提醒你一件事，最近别去河里游泳。那我就放心了。这样谁会去河里游泳？不是，谁会讲自己喜欢在河里游泳？那就是我，不，那就是这个侦探。今天有个人在河里游泳，尸体被发现了，死因是溺水。炸鸡店店员给我发了照片，这是电话镇的邮差，真可怜。Seriously， 他脚上那颗什么来的？
食人鱼？那也不应该呀。哈？啊？认真的吗？什么鬼？Boing ding。大可不必如此。来吧。其实我也要知道案情，什么谎都敢说出来。拖拽的痕迹，不对呀，他背后有个包。哦，他头上有个包。去 V 组织的实验室调查近期发生的奇怪事情的起因。Let me see。为什么这本书不能拿？可能上面写了什么秘密呢？居然不让我拿。会有怪兽，我看到你了。我以为这好像是记录如何将怪物变回人类的图。My goodness！ 你好意思吗？把人变成怪物，看不到勾勾，是你上场的时候了。哦，你也看不到，那就放弃吧。这是啥？子弹吗？来吧，狗，打开这道门。萨瓦迪卡，请问有什么事情发生了吗？好像没发生任何的事情呢。哦，来吧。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我要说什么来着？让我思考一下啊。算了，随便啦。钥匙开门。会以为勾勾又是你上场的时候。哦。Well。Maybe。
吓我一跳！快去开门！喂，肉可以拿来走吗？笑死！来吧，玩枪的时候到了。1个，2个，3个小朋友，这女人。哎呦，这男人玩不起就搞阴的。广告又来了，喂！来吧，冲呀冲呀！我们增速，冲呀！来呀，继续啊，来呀！哎，虽然我很喜欢玩，那你也不能这样子啊！拜拜。哎，你只有人上去，那个不是跟着你上的吗？不应该再飞到外面去，你爬在墙上怎样？壁虎吗？恐怖实验必须抓住他。喂，你怎么掉洞里去了？我是要你看按键，不是要你跳下去。没什么用呢。这个为什么是开着？这个为什么是开着桶的？只有这个开着桶哦。狗狗，你能下去吗？不能。好家伙，我谢谢您嘞。狗狗讲真是悲剧，没玩这种游戏。到底是来冒险，是来玩小游戏的？mini game。哦，狗狗创造了坐垫啊，不啦，站台。来吧，上去吧。狗嘞，狗也要上去，怎么能丢下它呢？来吧，这是什么？来吧，把这个推下去。这个门开着。萨瓦迪卡，你那个小箱子，你是认真的吗？不啦，你应该过来，不要打扰我。过去。顶着一个，狗过去。快点拿。对呀，时间静止啊！有这个玩意儿，你怎么还可能在这边哦？那博士早就把你静止，然后把你薄了，没了呢。看来以后我们的游戏就到此结束了。是诶，我们的游戏就到此结束了，啥都没了。它的 BGM 也很好听诶。任务2000，
的游戏吧。那也不行啊，我们这一集说的就是这个游戏，那没办法了，你们就只能等它更新啦。唉，拜拜啦，爱你们哦，记得想我哈。